止咳，记住一个万能实用招，止咳又化痰，90%的人都不知道。这条视频可能会碰到很多人的利益，但我还是要把它公布出来，能帮一个是一个。你今天刷到就要点赞收藏好了，以免需要的时候用不到。如果你咳嗽半个月总不见好，痰多、稀、白，还伴有胸闷、气喘的症状，从中医角度来看，多是痰饮阻肺引起的。可以记住这个便宜实用的小药丸——舒止降气丸，由药网孙思邈千年古方改良而来。像流感或感冒恢复期久咳不愈，或慢性支气管炎或者支气管哮喘、肺病引起的久咳、久喘，就可以用它来止咳化痰。你都记好了。